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来三亚赶海的好地方，不仅收获多，而且风景漂亮，关键还免费，直接导航到大小洞天景区。虽然是5A 景区，但是现在门票已经免费了。沿着入口的长廊走到海边，可以赶海的滩涂就在这两个打卡地的背后，但是一定要查好当天的潮汐表，最好能在最低潮的前半小时赶到。快点啊，在这边可以的，大点。石头下面除了螃蟹，就是这种叫不上名的螺了，个头挺大，头上还有一个像眼睛的盖儿。乌贼，乌贼，乌贼下来暖啊，黄哥。啊，是乌贼暖吗？你看，来找乌贼。在这。什么石头？哎呦，哪个？哎呦，今天晚上还没见过。哎呀，这他在这照顾他的孩子的，这是乌贼卵，得接他进来了。来，把它盖里去，把它盖里边。你看，他为了保护他的孩子，他断了好几只爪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哦，是好几只爪都断了。我得放进去吧，进去吧，你搞包在里面。哎呦，真漂亮呀！这是活的，看到没有？第一次这么过瘾的赶海。哟，要咬我了还？我得把它们放了，这些吃不了，这太小了，回去吧啊，走吧，吃不多再放了吧，能吃能吃。对，真的好小了，你看，来，走吧，还你自由。这也太小了，只有两个大螃蟹，其他全是螺了。你不知道，上次好多人都羡慕我们，羡慕我们收获多，你知道吗？我妈是第一次赶海，像小孩一样喊都不走的。本来是计划今天中午开始往回走的，看他们一个个玩得这么开心，要不不走了，今天就推迟一天，明天往回返，毕竟这么远来一趟太不容易了。